嗯嗯，那我是阿龙啊，欢迎回来《Remember 边缘世界》的实况啊。那么这一集呢，要先把我们家里的东西给盖一盖，对，盖一盖之后呢，我们看看有啊，我们还是先稍微囤一点能卖钱的东西吧。那我们就相对的同时间呢，我们也可以说开一个赚点小钱的。就算没有我们想要的东西，也可以稍微小赚一点钱。那你们快点煮啊！这个鸡蛋又要孵化了，不然要我们再要一坨的小鸡啊！满身小鸡，这些卖不值钱的，有个成年的鸡才值钱的下面稍微的让它煮一下饭，然后这边又把它给盖起来。所以呢，现在没有人要照顾了，所以麻烦你把它这边给建起来吧。好，先盖这个灯好不？然后呢，把这边给换过来。好，先换过来吧。这边呢，要换成这个通风孔。然后这边就直接可以通进来了，这样温度比较好控制一下。其实这边比较不太需要说太热太冷，让它保持一定的温度就好了，不然它种的东西就会速度会下降了。食物水就稍微收敛了一下了啊。其实之前是不是该种这个草莓的？生吃也不会说可申请啊。在寒冷中睡觉，这边还是会太冷了啊。这边还是室外的啊。之后只能希望它尽快的盖起来啦。是不是该多盖一点娱乐的地方给他们呢？感觉这边是，那这边是餐厅的话，感觉好像还不错。好，我决定了，这边我们改成餐厅，然后这边就把这边的功能搬到这边过来吧。就这么决定吧。那这个灯我们放啊，这边门口有灯就好了啊，先不要管它了啊，放一下落地灯在这边，这边给它一整吧。然后呢，这个储存区看在这边，稍微拿来放装备、放东西，这边复制，好，这边贴一下，OK。这边删除，这边东西全部删除。其实上面有一大堆的地方让你们睡就对了。OK，那这个桌子我们直接做一个新的吧。这个品质其实不知道有没有什么影响。不过这样子感觉好像空间太小。不管了。先搬过来再说了啊。好，品质很差。好，这样子我们还可以再做两张凳子呢。其实我想要，有点想要做这个沙发给他们了，不过算了吧。好，这边就给他一个。都说吧，然后这个东西我们搬一下位置吧，搬到哪里好嘞？这边吧，好，哎呦，是的，其实还是想要种这个玉米啦。不过食物短缺就不是，应该不会。不过我就是稍微的想要团一下食物的数量就是了。对，想要团食物，那稍微的先种一下土豆吧。种一下土豆。
你要让他啊，这个作者优秀啊，非常深刻。那这个作者就哎，等，社宅，直接社宅吧，也是能卖点钱啊，虽然应该不值几个钱就是了啊。嗯，研究在慢慢进行了，稍微的我需要做一下医疗床啊，嗯，做个三箱吧，医疗床。至少让他们得到比较好的医疗照顾啊，这个一定是必要的了。毕竟经历过我们之前两集的事情，我首先决定说要给他好一点的品质，医疗品质啊。嗯，啊，我们这边哇，我们这边木头这么多的话，啊，我们这边稍微的改一下。改成这个动物箱子吧，给小动物睡觉的地方。对，好，那直接用柴犬应该会比较快吧。哎 ，OK， 嘿，哈，嘛。要处理要做的事情很多，煮饭啊什么有的没的啦啊。烹饪居然在这个建造前面啊，辛苦了辛苦了啊。哇，也不强说有会带建会建造什么了，这样啊不对。有起来的时候才发现他不去做这悲剧了啊。嗯，他也常常跑去做清洁啊。没有东西搬，没有东西做的时候再去做这个好吧。那你这样子的话，那稍微的你也帮忙做个清洁吧，不然脏兮兮的也不好。嗯，看来这个地砖的美观度比较高啊，这个地比起这个地板啊，对，你看，啊，我还挺好奇说他们觉得这个餐厅怎么样？好，非常印象深刻的鱼肉丝哈，这边是鱼肉丝，嗯，餐厅吧，这边是。还是说这边啊，这边是演奏室啊，这边是工作间吧，嗯，出盆，哎呦，哎，那我就单纯说想要让他们住好一点的地方而已啊，就变成这个出盆了啊，我们把这边的东西放到这边来吧，哎。对，然后呢，上边呢，我就想要把这个研究桌什么的搬上去啊。这边我们拿来做，哦，拿来做这个娱乐室吧。对，刚刚我们是要穿啊，这个东西多元分析一下做。那我们稍微的研究哦，之前本来是在研究什么盆螺丝林。这个可以做，我也想要做呢。啊，这个熔炼，然后火炉。咚咚咚。这个微微其实的音乐真的个人很喜欢，超级喜欢。啊，不过啊，对，这两个东西不能搬的。哎呦，为什么不能搬呢？这边我想要盖这边这个位置，我想要盖这个工具台啊，让他们做东西的效率比较快啊。嗯，那我们这两个东西搬上去吧。椅子的美观就不太高，做一张沙发。让他研究舒服一点，好不？哇，感觉好像很高级啊。嗯，
这个是成个宾，成个白客的宾哥拉这边啊。不过不能放在这个位置，你要这样子，他们走着要这样子走出来，再这样子啊。所以我们干脆放在这边吧。哎，那我们这样子，这个啤酒桶不就啊，可以把它给放到这边来了。哎，更好，这样子距离比较近啊。这边拿放，做好放，哇，这个动线又变得更加好了。哎，啊，是没有啤酒，没有就没有吧。妈呀，是没办法，之前盖的时候没有想太多。没有计划好，哎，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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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啊！你不要帮倒忙啊！我跟你讲，这个是被敲伤吧？等等啊，手啊，枪伤手枪啊，那你去休息吧，好不？好，然后这个家伙呢，想要逃啊？空降到我家哪里想逃？啊，不对。咦，好像把他已经有点伤了，对吧？啊，快点去收拾了，威术什么呢？嗯哼，那这个就上来。啊，不对，你过去吧，你两个一起呢。是，哇。哎，啊，你过来帮忙，帮个忙吧。喂，你不要跑过去啊，好不？好，现在快点灭个火，快点喽！啊，行，啊，这样至少有一把枪。哎，好了，我懂了。不过这个灯就被消掉了啊。那，还好。那这个应该是我拍片以来第一次的状况吧？拍了这个游戏这么久。那这个就是所谓的，被在外面刚盖这个家的就会被空投啊。对，等等啊，这个人艺术有气，聪明直不于非。哇咦啊，这个，不能好俘虏他，快点在我们。那这个就是所谓的海盗空降事件了 啊。那这个事件呢，哎，等等啊。这个事件就是你海盗直接呢派人空降到你的基地上去，然后就攻打你，就像刚刚那样。那这个就是要我像我这样子盖家的时候才可以发生的事情啊。那所以呢，以前那些人呢都比较说不会避免这个情况啊，所以呢他们就会选择说盖这个。煽动的炸，哎，死掉了，没法了，那就好，那不然让他甩在那边也没办法了啊，盖点坟墓给他吧，可怜的，哎呀，这边吧，不用砍树就可以直接盖挖的，好，那恭喜已经康复了啊。这边啊，不过这边这一块不能拆，好吧 ？OK， 这个东西我们做一张瓦十个啊，然后我们做一张沙发给在这边吧，扶手椅。对，只要这两边的拆掉，攻击20已经康复了。哎，这边的树怎么没有人去砍了？既然你们不砍，我也没法了。
那这边的这它也是要复制过去，你就真的只有上边吧，哎，这边左右。这边吧，这边吧，这边盖一盏灯给他。哎，哦，我可以盖医疗床啊，不过等等哦，先盖一盏灯在这。没有人要去挖坟墓，然后人就躺在那边了。好，哦。又有奴隶商啊！好，我来看看哦。信都卖点啤酒什么的。你人跑到哪里去啊？好的，那这些东西给卖了吧。不太值，值不了几个钱。那这个东西，我感觉说，好像。刚刚我们就是如果有这个东西的话就没有那么怎么说那么急啊，因为这个东西可以阻止感染嘛，虽然我是可以做的，但我不知道才我还没有研究，所以我们稍微买一点吧，买八个在好，然后哎，不是奴隶箱吗？怎么没有人可以买啊？怎么感觉突然好像变成你是什么这个怎么讲啊？贸易上的一个感觉啊。好，哇，这个啤酒赚了1000块啊，好，不错。你们也是要跟赚小一点，买一点零件回来吧。没的时候就真的会很悲剧啊。好，那这个要了就不能让他说随随便便拿来用了啊。等等，这个也算是药品吧？药啊，算了，直接放到里面这边吧。好，建起来啦。OK， 那你去这边研究吧。好，等等啊，你先拆掉这两个东西。好，你去研究吧，这边比较舒服，对不对？校友印象的二是舒适，非常舒适，舒服，非常舒服。好，这个盖好了，那这个就拆了吧。无野猪，哇！哎，我们再驯服它，然后再帮我们搬东西，哇！哇，感觉除了一开始的治病之外，好像还挺顺利的啊。盖一个多元分尸仪吧。对。哦，没有玻璃，没有玻璃杠啊。啊，这张地图也没有动画啊，那就没法了。盖一下这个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这样它还可以用。不过挖石头跟砍这个不对，跟做这个衣服好像还没需要了。有需要再用吧。也是该准备挖一点这个铁回来了，不然没的时候才挖就来不及了啊。稍微成人皮很有用，有个到是成衣。OK。看着他们使用，这边啊，语言，然后那个谁是艺术创作者呀？也就只有你啊，不要太专心在研究上面哦，做一点雕塑出来吧。外面好像还真的挺冷的耶。
那这样子的话，这边窥探呢，我也有办法嘛。不过现在没有人要去俘虏，所以就还好吧，先放着。有了，有点还怎么？不过好像还怎么？好像还很冷的样子啊！啊，你们的床品质很差。那这个行。那这个粘好的就给你睡吧，那这个就睡在，然后把这边的，哎，对，然后把这边的这个搬过来，等等，你先设置一下这个东西，那把这个这边这一张搬过来，好，OK。妹子，研究的妹子，去追一下吧，练一下你的能力。来，好，做一下雕塑。哦，对，做一下这个医疗床再说呢。哇，也是要这些啊，还要十个药品，那药品不是没有了。我们先做一张，我先做一张，好吧。先做一张医疗舱再说了。那边的铁挖一挖之后，这边就又有铁可以用了。对，然后我们生加油的野猪，对，研究一下。啊，不对，是训练练一下。这边是医疗，好，没有问题。其实说钱不算是能赚，不过就比较跨功夫就是了。哎，怎么米罐头也是不好，不太好的交叉？为什么都是交叉？但这个是减五的，奇怪，おかしいですね。然后你，哎，你也可以做，哎，对，对，哎，不就是你自己吗？哎，那这个要把它给关起来，不然他们会拿来磕，然后就上瘾了，上瘾就悲剧了。要处理就麻烦了。哎，这边怎么没有人在种啊？然后这边怎么会有两块土豆啊？啊，种到一半就跑去做别的事情了。那时候看看哦，其实还挺多人能种东西的耶。好，医疗坐骑啊，医疗坐骑他们的种植能力其实还挺高的耶。搬运现在好像说还好啊，然后我们有些动物可以帮我们搬东西。先这样子吧。网框没有人要去种。完成，美观度五。好像有点悲剧。嘛，先放着吧。先放着吧，先放着呗。美观度不够高的啦，就拿来卖。优秀，啊，不错，真的很优秀。增加每一期增加速度114。那再多囤一点药品之后，我们再来做一个，再做两浆。啊，勉强材料还是够的，可以种东西哟。要发矿，what？这个会爆炸的，哎，你不要。Don't get closer for me，不要太，不要接近我。Don't get closer，不要。现在上来了，好，这个大雕塑是你，
对不对？哇，什么都不是，哇，这个还极差。哎呀，我们的艺术家好像这个呢，哇，他居然走中间过来了耶！哎，过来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哦，笑起来了，哇，我家的狗狗脚苦啦，我家的狗狗脚苦啊，可怜的狗狗，路过被炸到一下，先去休息好不？嗯，对，那稍微的治疗一下狗狗吧。他是我们的好伙伴啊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就这个地板木地板给他都再往外铺一个。哇，小鸡脚垮啊，变成烤鸡啦，笑死了，变成烤鸡啦。美国国，美国国，哎，你们做什么去？喂，不要啊！下雨了，那就好，那就好，哦，还好，感谢上帝啊！在这个时候要下个雨哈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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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之前呢，开到西西也是那下个雨啊，感谢，感谢，感谢，多谢，多谢，多谢。那我们这边多了一个出来，其实我也不知道要改些什么，不过呢我们中了这个大麻烟啦，所以你就给他这个吧。好，那给他们做工作的地方都给他来一张椅子吧。对，还是沙发呢，啊，布料不够了，那我们看了，我们也该是去多做一点布料回来了啊。那这边也给他一张凳子吧。那这边就不要先改成中这个棉花吧，哎，不对，按到那个自身的按键啊。好，改成中棉花，然后这边也是要中。感觉这个妹子跑去做这个雕塑之后，龙田完全没有人要种东西啊，不行，妹子你快点回来帮忙。帮忙种点东西啊喂，然后这边一直在做药，那这不要不现实说，维持说20到30个吧，30比较是算是一个个人觉得是一个安心的数字啊。反正他们不会直接吃了，好。啊，有这东西要种回来了，种回来了！哇，这个速度就是不一样，你看看，直接种，速度简直是这个 David 的两倍啊！说快了，发音坏掉了啊！妈，不是你们也是要慢慢训练一下这个能力啊？毕竟说我们这个殖民地完全就是靠这个，我们完全就是靠这个农作物来起家的。其实我不管，好像说我玩了这么多季，好像说每一季都是靠种植东西来起家的，哎，好像不单纯是这一季啊。这边稍微的再挖一点铁吧。这边的铁差不多，其实也不剩多少啊，露天的。真成叶子其实我们太多了啦。那先让他做一下药物，药物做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去做一点这个。怎么这边还是很差的这张床？其实优秀的话是什么？有什么优秀？价值比较高以外是效率吧？效率比较高吗？
哦，对，那这个，你不是，你这样不就是跟我说要把它给做好吗？都换掉吧。那其实也没差哦，坐着这个沙发，那这边就可以稍微的让人蹲在这边防守一下。医生，你那，你那一件衣服，烂，快点烂掉那裤子啊！好，那我们就去做一件裤子吧，做一条裤子吧。鸡蛋又多起来了，那些是闭眼的了。这个是应该可以讲吧？差一个，那就不关我事了啊！不，你不讲，再过一点，那不关我事了啊。这个门其实是不要不要换到这边哪个比较好呢？木鱼，这个火山冬天也太久了吧？维持了2季了耶，先生。我感觉说应该还会再维持一段小时间吧。会不会1年呢？不要吧。看看哦，这边的感觉。心灵低语，男性哈，男性倒是没什么问题。然后我发现好像我们这边都是女性居多，只有2个男生了。2个，这个也是3个男生，然后4个女生，对，这边我之前说要在这边盖这个娱乐房吧，好，那既然是这样子的话，还能训练了，真的假的？那么要不要盖个象棋桌子给他们呢？下个棋，好吧，给他一个象棋，然后椅子给他们一下，坐着站着下棋挺累的啊。然后这边就，哇，这个岩石的感觉比较好看，不过我们木头很多。嘛，也要用，也不是用不光，就是哈。这边完全就是娱乐室了啊。不过可惜的是，这个美观有为，那就这个母的就放到这边来吧。好，那再做一点大型的雕塑吧。训练就肯定要训练，要来。不要吧，又是爆炸羊，又是你，电力熔炼，OK，那可跨度，OK 的，冒有问题，那种植完之后，他就跑去研究了，这样子才是我需要的，刚好就停雨了，鬼杜莫也想批发，好，那这边烧起来了，这边烧起来啊，好，这边不对，是这边，烧过来的时候，下雨了，下雨了，下雨了，刚好，还是没有这个。还是没有这个油可以买的话，那这样子我们要过多久才能搬家？怎么这边少了一个？是不是有人偷嗑了？偷吃了哈？这边有播一个，我们是要做这个多元分饰，我记得好像是要50个。哇，好像很贵。好，50个，哇，800块，不要紧，我们有一丁点啤酒可以卖给你。
10块呢，我也不是要了啊。床桌子，哦，他要零件的，好啊，好啊，我是要零件了，非常需要。我猜真的有人偷偷的跑去用了吧？没法了，还好不是薄片，肯定是你对不对啊，妹子？肯定是你的，所以这个先按 F 不让他们互动吧，有人生病的时候才让他们用吧。那这个药的话有27个，怎么有几个人跑到我们家来呢？还穿过我们的冰箱出去？其实这边的温度应该再高一点才行，不然的话，你经常有人在里面走动的话，这个温度会降得还挺快的啊。哦，要来。不过稍微的买了一点零件，所以算还好了，算还好了。OK，那这一集我们先到这边结束吧。有点可平的一集啊，是，对，有点可平的一集。然后资源呢，稍微的有点回来了啊，也有点稳定回来了，买了一点东西，赚了一点钱，现在就是慢慢的把它给弄得美观一点了。虽然这边，不知道为什么有一种感觉说，如果我们买不到油的话，可能说整个季度都要在这边住啊，哎。那结束之前看看这个货柜是什么吧，货仓，哦，哇，送钱给我，好，不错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那我们呢，这一集就先到这边结束了，希望我们可以尽快买到这个油，然后我们是来搬家吧。对，我们这一集就先到这边结束了，那谢谢你们收看，我们下一集《Weber 边缘世界的实况》再见喽，拜拜。